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四季豆炒肉是一道非常下饭的家常菜。这道菜中是先炒肉还是先炒四季豆？怎么做才能够让四季豆吃起来更加的入味？咱们今天就来分享它的做法。首先准备适量的四季豆，去掉根茎，把它掰成长段，清洗干净后控干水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小块的五花肉。五花肉的皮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除或者是保留。把五花肉改刀切成均匀的薄片，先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大蒜，先把它拍至松散，然后再把它切成蒜末，不需要太碎。准备适量的生姜，有增香去腥的效果。把生姜切片和蒜末放一起备用。再准备半根大葱，直接把它切成葱圈。切好后和大蒜、生姜放一起备用。接下来锅烧热，再加入少许的油，先把五花肉片倒入锅中进行煸炒。肉片在炒制的过程中要先充分的煸出油脂，把肉片先炒制到表皮卷曲的状态，可以先把多余的油分给它盛出来，然后在里面加入1勺的老抽和1勺的老干妈，把五花肉和酱料先充分的炒香上色，然后再把控干水分的四季豆倒入锅中进行煸炒。四季豆在炒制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给它煸炒，这样可以让它吃起来更香，更加的入味。或用水煮制的四季豆会让它失去鲜香的口感。把四季豆一直炒制到表皮收缩，就略微有一些焦糊的状态，然后在里面加入1把的干辣椒，再把切好的大蒜、生姜和葱段倒入锅中一同煸炒。把它们在锅中先充分的煸香，辣椒炒制到干焦的状态，后再把锅中的食材翻炒均匀。接下来在里面加入少许的料酒，再加入少许的盐和鸡精进行调味。食材先翻炒均匀，炒至入味，然后再淋入少许的清水，不需要太多，略微煮制可以让四季豆吃起来更加的入味。把四季豆炒制到柔软的状态，然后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这样做出来的四季豆炒肉鲜香入味，开胃又下饭。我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